即时咱正道，即摆听因牧师伊所要教导的信息，内底嘛是好的关系，好的关系，咱真是正代志。咱甲教会的姊妹大家平安。1872年3月初8，迄个时阵，马太故事要对前顶，伫3月初9到淡水开始伫北部的设工。咱头拄仔也伫遮来纪念萧佩莲老师。伊一生中间有做真水的歌，来听民主，来帮咱做人。因拢留落真水的脚趾，来成做咱的学习。今仔日无说要通过好有关系这个题目，咱互相来勉励，咱毋领来纪念以前做人伊留落水的脚趾。愿上帝也通过咱每一个人。拢来听做上帝好的关系，也袂讲到大声，咱做来去聚会。难怪恁做上帝，阮感谢你，因为上帝你的疼惜，上帝你的恩典是遐尼大。主你的疼，你的恩典够了关系。主阮相信，一个人想袂到。今仔日即个所在，伫艋舺地区，有一个艋舺教会。有水礼拜堂，毋是为管教，是为上帝你的恩典。主，我们搁一摆通过上帝你的话语来帮助阮。主，用你的圣心伫阮的心内做工，互上帝你的话语成做活泼的水泉伫阮的心内。献上祈祷，告主耶稣基督圣名。阿门。彼得前书第2章第7节，咱今日所看讲，伊安尼记载讲，咱是万事的结局困难，所以着自在即济来祈祷。咱即阵来看一段圣经，才可能咱袂感奇怪。现主时的世界真乱，大自然真已经开始咧变化。我相信大家拢有即款感受。以前天气怎样变化，咱较清楚。即摆天气变化愈来愈奇怪，有无？有感觉即摆天气愈来愈奇怪。若安尼，世界变化，互人真遥想袂到。前一阵仔，无输咧好奇，即个 ISIS 伊斯兰国到底是甚物款的组织？哪会要甲即个世界遮尔乱？本来计是一个小小地区的一个组织，无拍算，你拍开 Google 咧看遐个资料的时阵，发觉。因所占的地盘，毋知咱捌看过迄个地图无？要摇看无？要摇看卖无？有偌宽？怎看？差不多一个伊拉克国家安大，因所控制地区真宽，也因所有的资源也超过咱的想象。世界在乱，自然在乱，咱现主是咱咧看即个。世界在乱的时阵，咱袂感觉奇怪，包括毋是基督徒来讲，甚至世界或者咧困，感觉世界真混乱。总是当彼得咧讲即句话的时阵，迄个时阵毋是安尼。人可能想讲，这人来咧讲啥？迄个时阵是罗马帝国上歹强的时阵，看起来大家拢看迄个世界是和平，看迄个世界是真圆满。却彼得对因讲，万事会结局困难。有拍算，当彼得咧讲即句话时阵，是受人踢笑。现主时虽然世界是遮尔混乱，总是有一点敢若无改变。基督徒有可能受到世界人的踢笑，讲总是迄个情形完全无共款。可能咧踢笑基督徒是咧讲，咱的思想真古板，咱咧讲，敢若。对世间人，伊咧看是感觉讲，咱敢若咧思想一寡咱一直无咧改变，伊咧改变，咱无咧改变，总是
有上帝帮咱咱的，什么是应该改变，什么是无应该改变。彼得有先安尼讲，虽然恁的情形甲咱无共款，当彼得咧讲着主宰即济来祈祷的时阵，因所面对的情形甲咱无共款，因所面对的是一个压迫。伊讲着主宰永远有平安，伫你中间着警醒因家己，去警醒什么？因咧警醒就是无互外口遮压迫来拍倒。彼得咧甲因兄弟姊妹勉励讲，咱无因为外口的压迫，互咱会失去咱的平安。伫天主是咱所面对的社会，咱所面对遮尔大变化的中间，彼得相信伊犹原伊对咱讲，着主宰，着即阵来祈祷，总是迄个内涵对咱来讲可能是无共款。伫迄个混乱的中间，当咱看见世间人在追求迄个价值观念迄个改变的中间，咱的心是毋是甲世间人共款，受着摇动？我想，若彼得伫咱的中间，犹原要对咱讲，咱爱细腻，爱牵着咱家己的心，总是毋是因为受着压迫，是彼得甲咱讲，咱莫受着即个世间人的价值观念来影响，咱着爱谨慎咱家己，着爱祈祷，求主帮助咱。来看咱的心是毋是犹原牵条伫咱的信仰，是毋是犹原会当清楚咱的信仰圣经的真理，也是咱已经甲世间人无共款。彼得去甲咱提醒，无论是毋是受到外口压迫，也是咱天主是咱伫台湾这个所在基督徒，有上帝帮助咱。咱犹原爱警醒咱家己，爱警醒来看讲，咱伫现主时的台湾，也是讲伫放假，也是咱伫社会上，伫咱的四周围，咱的亲情、朋友、同事的中间，咱基督徒甲因有啥物无共款啊？也是咱的价值观念，咱犹原甲因共款。最近看到一个统计数字。无使真着惊，总是确实一个事实，就是咱知影台湾即马囡仔安怎愈生愈少，总是可能咱毋知影。其实台湾一年摕掉囡仔的数目，可能甲生出来囡仔的数目差不多平准，其他的囡仔去过。总是大家拢无爱去讲遮个代志。基督徒伫现主是台湾的社会中间，当人看离婚无算做啥物，囡仔摕条无算是无算做是啥物，讲白贼无算做是啥物，咱基督徒，咱是毋是甲因共款？来看做代志，看算做无算做是啥物？伫遐个混乱的社会中间，上帝在对咱讲话。咱基督徒去怎样来成做上帝好的关系？咱咧无需要用三大点来同大家来分享。头一点，咱就要谨慎咱家己，有上帝帮助咱，保守咱家己的心怀意念，咱牵条伫真理的中间，无甲世间人共款。当别人可能甲咱取笑讲，恁遮老古板啊！社会早就变啦，你讲你持守遐个，当别人咧讲，无要紧啦，大家拢安尼做的时阵，咱怎样来去变咱的信仰？成做一个基督徒，咱怎样有一个好的见证？求上帝帮助咱，彼得你甲咱提醒，要时常祈祷。祈祷怎样？祈祷讲主啊，帮助我，犹原牵条的真理，毋是世间人讲安怎？毋是即摆世间的流行是啥物？是主啊，你的话怎样讲？世界咧变，有主伫病院咧服务，
一点非常明显是啥物？以前伊做医生人安怎？医生讲啥物就是安怎对无？病人毋敢讲啥物，医生讲啥就是啥。即摆毋是啊，世间咧变的时阵，到底啥物会变？上帝真理会变。总是真侪时阵，咱若无注意的时阵，伊倒咱永远有可能甲世间人共款。所以彼得甲咱提醒，无论世界怎样变化，台湾这10百年来变化真大，这个世界变化真大，世界人的侪观念也一直不断咧变化。演变的中间，求主帮助咱有迄个智慧去判断，什么是咱爱改变，什么是无应该改变。可能参像咱头拄仔，咱做迄个祈祷时阵，思维像咱所讲，传福音的方法改变，因为世界在变，总是迄个真理无改变。伫这个世界变化中间，求主帮助咱，咱来强调伫咱的信仰，咱来求上帝帮助咱，保守咱的心怀意念，无受着这个世界的污染。咱踮伫这个世间，若毋是咱有好的见证、好的模样来影响这个世间，互因看见咱的信仰的价值，就是咱的甲这个世界人共款。咱若无行在伫咱的信仰的时阵，又反倒等咱会受这个世间的影响来看讲，因安尼敢若嘛是歹咧。总是求主帮助咱，时常伫祈祷反省的中间，天涯伫咱的真理的中间，要真做上帝好的管家。头一项就是求主帮助咱，时常警醒，咱的心无受到这个世界污染，反正时常更新变化。当咱偏离上帝的真理的时阵，求主帮助咱，搁一摆回头到伫上帝面前。世间人通看见，咱甲世间人有啥物款的无共款，有啥物款的无共款。第二点，这是无需要来讲的。特别在所在，比如安尼讲，第一要紧，大家就切三听，因为听是只看做话。彼得咧讲是，当这个世界愈来愈混乱的时阵，我所相信咱通看见一个现象，人愈无平安的时阵会安怎？咱无论是毋是基督徒拢共款，愈无平安的时阵，就安怎？你会愈想要找方法、找办法来得到平安的件事。这毋是啥物歹，这毋是啥物无好。人会通过侪方法，要来得到平安。有人可能通过感觉讲，爱需要到家的钱。有人可能想讲爱有好的关系，有人可能想讲爱有地位，爱有名声，若无即摆社会竞争遐尼厉害，即摆人足可怜的。敢有学历无够，我有啥物执照啦？我爱考这个考迄个有无？为着啥物爱遐尼拍拼？因为迄个社会竞争，侪人有所发觉，侪人是活伫迄个行中间。无有平安的平安，所以爱买保险啦，爱用侪方法啦，这毋是无好。总是当人伫迄个无平安中间，想要牵条平安的时阵，伫遮个往往变成人的担当。惊家己无够，惊家己钱无够，惊家己学了无够，惊家己能力无够，惊这个惊迄个。逐工就只会变成做重担，真做基督徒，咱若无注意，咱不知不觉中间，咱会互只会变成做咱的重担。总是彼得甲咱讲，人靠家己无够，人若不断要掠着这个平安，就咱要掠着这个米，咱要倚靠这个，无论是看得到摸得到，还是看袂到摸袂到物件，就安怎？变成咱的主，我靠钱变做你的主，我靠能力变做你的主，要不为着要追求
得到较侪钱，为着要追求，得到较大能力，惊人比过去，惊家己无够遐，拢是出于惊。总是迄个惊后壁是啥物？是人要得到平安。总是上帝要甲咱讲，毋是安尼。遐会袂互人真正平安。真正平安是啥物？真正平安，毋是家己来牵条掠着遮物件，是咱当咱看见别人的需要，咱愿意伸出咱的手；当别人也看见咱的需要，因也愿意伸出咱因的手。啊，就是主要所甲咱讲的，啊，是彼此相听的功课。咱诚做主耶稣基督身体一部分。若咱甲教会，全世界教会拢共款，诚做基督徒，耶稣爱咱彼此相听。伫主的听内面，安怎通过相听，咱互相来分担。咱伫生活中间，咱可能拄着艰苦心的事；伫生活中间，咱可能拄着恶等等的事。无一定是欠过钱，可能是生活拄着甚款的困难，可能是拄着甚款互你真艰苦心的代志。总是伫迄个中间，咱看见上帝通过某物人来甲你帮助，上帝通过某物人来甲你帮助。上帝爱咱安尼彼此来分担，彼此来担当。伫迄中间，咱毋通看见兄弟姊妹会听，也伫迄个中间会去感受着，伊真正会通亲身去感受着上帝所讲的，耶稣基督恩典安怎交定咱面。毋是咱要强调平安，是你个彼此相听分担的中间，咱领受，咱感受着平安。毋是掠，毋是要得到，是要分享。